今天的服装是 Elisa 的一个就是像蓝鸟 Bluebirds 的一套，然后这次我觉得很不一样，是算是自掏腰包，我觉得终于找到一件跟这张专辑非常就是很 match 的一个礼服这样子，对，所以很开心。对，我今天妈妈隔离了8天，对，就是完全不离家不离房间门，就为了要安全的跟我走红地毯，所以我今天带着她当做我的幸运女，对，谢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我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快啊！